Hello， 大家好，我是温仔。今天有一件非常非常高兴的事情想跟大家分享一下，那就是温州市发了18亿的消费券来促进消费。之前在看新闻的时候就说某某市发了几千万的消费券，某某市发了几个亿的消费券，看得我们是羡慕嫉妒恨啊！大家都复工了，凭什么你没有消费券而我们没有呢？然后今天温仔就已经领到了温州市发的消费券，一共是68块钱。只要是在温州市内的话，基本上都是可以领取这个的，在某支付软件里面点进去，一打开就有了。然后你点进去之后就会领取到这些券，他们有满多少减多少的，我觉得这个优惠力度还是蛮大的，因为它并不是说你一定要在特定的一个场所去，虽然说它下面有推荐的商家，它推荐的商家真的多种多样，大家都可以看一下。我今天的话是点了一个外卖，然后我那个外卖的话它是不在那个推荐商家里面的，但是我也用掉了那个券，就一下省了5块钱，就觉得自己还是蛮开心的，虽然省的钱它没有非常非常的多。像女孩子可能爱喝奶茶一点的话，像我们说到的喜茶、奈雪一点点都是可以用的，还有爱买衣服的话，像 Zara、 H&M 也都可以用，就是它这个消费券的范围真的非常非常的广，抢到就是赚到啊，兄弟们。然后我们现在小伙伴们之间就流传着一个玩笑，就是说跟其他城市的小伙伴们解释了那么多遍，我们温州不是很有钱，我们就是个普通的小城市，但是这个18亿的消息一出来，好像一切的解释都白费了呢。当然了，这只是个玩笑话了，我觉得温州市这次的一个发放消费券促进消费的这个力度还是非常非常的大的，然后也建议大家能促进经济发展就去做吧。那我们在这儿给温州政府比个心，哦，这样的心。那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我们下次再见，拜拜。